陛下，这是臣与谢侍女的和离书，臣与她缘尽于此，特呈御览。陛下，裴府改制，卿欲何为？回禀陛下，臣之改制分3步而行。其一，革除积弊，整顿兵制，卓拔寒门才俊，不拘一格用将才；其二，精修甲胄兵械，广开粮秣漕运，使军需无虞；其三，齐王对此策意下如何？齐王与臣情同手足，肝胆相照。臣相信，只要殿下与臣同心戮力。时至今日，卿仍以为齐王与你情同手足，肝胆相照。现在，卿可明白朕为何执意要将谢家瑜留在你身边了吗？臣今日明白了，制衡之道，方是帝王邪术。所以，谢家瑜便是朕对你与齐王之间的制衡之道。灼灼，怀一腔赤诚，人不枉一生执着，手挥斥方遒，扶风起云涌，常怀想苍穹，矢志不忠，以命为守，勿忘，以魂照肝胆。父亲为何如此喜爱这松柏啊？耐寒耐旱，随便撒一把种子，在哪儿都能活。可我听阿母说，父亲少时最爱枇杷花了，就连阿母也最爱酿着枇杷酒。啊，人是会变的。令仪不日便要启程健康，来年此时怕是不能陪同父亲一同祭奠阿母了。今日就让令仪最后再为阿父斟一次酒吧。父亲为女儿选了这样一门天大的婚事，女儿却只觉得惶恐。崔氏号称天下第一世家，可父亲做过什么？当真以为天下人不知吗？私开矿藏，诱骗女子枉死于矿洞之中，父亲的所作所为，足以令我崔氏万劫不复。少安，父亲不用叫了，
我已将少安调离灵风铺，还将云昭郡主的藏身处告知其女谢佳云。此刻他们应该已经离开灵风铺，灵风铺的一切就要揭开了。来人，父亲今日与女儿一同伏法，我崔氏一门尚有一线生机。女郎，我家小姐吩咐，一会儿接出郡主，女郎即刻离开灵风铺。嗯。真当我傻呀？我早知阿紫吃里扒外要帮你救出郡主。萧无医呢？在你身后。萧无医，你怎知其中有诈？难道我们也被那个崔大女郎骗了？崔令仪没有骗我们，而是崔令仪也被他们骗了。昨夜崔令仪放出我们逃离灵风铺的假消息，而你三更半夜大张旗鼓追捕我们，不就是故意想要告诉我们你出城了吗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出城不久便偷偷潜伏下来。今日一路前往后山没有任何阻碍，包括方才突然出现的侍女，这一切都不合常理，定是有人故意引我们到这里。你以为这样就可以扳倒为父？你以为这样就可以拯救我崔氏门族？你以为我会喝下毒酒？为父才是这灵风铺的家主，而你不日便要嫁入东宫，成为齐王妃，日后会像文熙皇后那样母仪天下。而我崔氏蛰伏20余载，不就是为了今日可以重振我崔氏门族吗？可是你偏要在此时此刻断送我崔氏门族的荣耀，毁了阿父20年来的心血。想必你的阿紫此刻已经被俘了吧？把郡主交出来，否则我现在就要你的命！哎，疼！阿母，好算计！萧世子，久仰大名，把剑放下。阿父。阿父，阿紫与我婚约不日便完婚，如今萧无医和郡主都在我们手中，并没有什么大碍。还请阿父放过阿紫。阿父，您还要继续利用我，来威胁少安行恶吗？阿紫，还要继续再用少安胁迫我为家族掩盖真相吗？从小到大，您每每挑拨我与少安相争，您夸奖我时，总会将少安训斥得一无是处。少时我不懂，不过是为了讨好您，才会与我的阿弟针锋相对。您要的根本就不是儿女，不过是2个任你摆布的棋子罢了。我宁死也不会再受你摆布了。你以为云昭郡主是什么良善之人？你以为他是为了揭发崔氏而留下来？你以为他引来萧无医是为了帮助你揭开崔家的丑恶？他是为我手中却骨令。我不管他是为了什么，我只要他能毁掉这里的一切就够了。阿紫，你怎么能这么跟父亲说话呢？跪下，跟父亲道歉！少安，咱们家真正疯了的人，是我们的好父亲。阿紫，阿紫，阿紫，云昭郡主，你的女儿和救兵都落在我的手中，还不交出却骨令吗？阿母，你怎么样？崔俊，你好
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篡改我的信！我是借家书通知萧无一，但我在信上做了手脚，万万到不了嘉瑜那里。是你故意设计，引嘉瑜来此。是我也要知道，郡主图谋雀骨令和矿藏是为了谁吧？阿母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郡主果真是位好母亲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你的女儿改制北伐。其实真正需要矿藏的是萧世子，可是女儿又在人家手中，做母亲的怎能不低头啊？于是你是为了萧世子来到瓜州，寻找雀骨令。雀骨令果真在你手上，这个矿山就是你根据雀骨令的指引找到的。我的确是破解了，所以就更不可能放你们走。崔俊，就算你们把我们都杀了灭口，崔家和雀骨令的事情也瞒不住。萧世子，你为老夫操心，眼下不如操心操心自己吧。你安插的暗卫已经暴露，没有人会来救你了。郡主，我只给你2日时间，若还不肯交出雀骨令，你的女儿就死定了。你看我给你带了什么？没想到这么多年，老师还记得学生最钟爱着南州的龙眼。你这一次做得很好，将崔俊那些被污染的军粮送到了北境，令北府军中突发疫病。如此也令世家们纷纷弹劾北府改制，又神不知鬼不觉地将萧无一引到崔郡处。20多年了，这场恩怨总该有个了结。老师，学生听闻，当年安禄2世的冤案，正是从崔氏文熙皇后而起，莫非是真的？若萧无一这一次能把文熙皇后的母家崔氏给办了，那当年安禄的秘密或许就能大白于世。若真如此，你便是我谢怀贵此生最大的恩人。世人在草，同于居允，得小犬马，遂云手结草，为足云宝，此生直至幸也。家主，大理寺方才传来消息，瓜州县尉杨章已在狱中畏罪自杀。尸体不能留，连夜送到普照寺烧了。诺。还有事吗？萧世子安排在灵峰铺外围的部下已被悉数剿灭，崔俊控制了萧世子。萧无一的准备怎么会如此草率？眼线回报，萧世子是为了女郎提前进入了灵峰铺。谢家瑜，他怎么会在瓜州呢？不止女郎，还有郡主。正是郡主传信女郎至瓜州，如今都被崔俊控制在手中，用女郎威胁郡主，交出雀骨令。雀骨令，是了，崔俊乃文熙皇后兄长，若云昭手持雀骨令，想要联合旧部对付齐王，崔俊是最好的帮手。萧无一，方才崔俊所言是真的吗？我阿母是为了你才找的雀骨令。是，可以这么说。我阿母向来不参与朝局，若非有人逼迫，她不会主动涉入其中。你拿我威胁她了？没有，我从未拿你威胁过她。但这其中曲折复杂，
我日后再与你解释。但我阿母就是为了我才答应你的。我以为阿母和阿父和离之后，他终于能过上自己的人生，去看他从未看过的山川湖海，去过他从没有过过的恣意人生。没想到，却还是被我连累，被人利用，走到这绝处来。我还以为你在靖安王府对我的那些照顾，你任我来去自由，是因为你就是一个好人。是我太蠢了。我所做的一切，从来都不是为了与郡主做交易。谢佳宇，难道你一丝一毫都没有感受到吗？难道不是吗，萧无疑？你从头到尾都在利用我。你一开始不知道我是谁时，就利用我平息长沙王之乱；等你知道我是谁了，就利用我的自由，用我的性命来逼迫我阿母交出却骨令，让我阿母身陷险境。是。都怪我。这是什么声音啊？不是人的声音。这座矿山下有条地下河，水不干净，或饮或用，就会让人精神狂躁，宛如野兽，就像他一样。你可知我阿父用多少条人命，才喂出这么一只怪物吗？别挣扎了，这烛火是特制的，你的武功使不出来，交出却骨令，否则我不介意让这个怪物会会谢家人。好，把他给我放开！佳宇，他如今没什么内力，给他半炷香如何？他不需要半炷香。这么信任他，他一定会赢。小薇，小薇。太傅漏夜前来，想必是有很重要的事吧？究竟发生了何事？听过却骨令吗？血骨出，天下定。大业人谁没有听过这样的传言？这是百姓心中的寄托。如果文熙皇后真有却骨令流传于世呢？
而云昭身为其闺中密友，崔俊身为其兄，他们二人最有可能成为文熙皇后托付信任之人。即便这却骨令确有其事，可北秦人当年早就将文熙太子斩草除根，他们那群人空有却骨令，却没有文熙太子，对我哥哥根本就造不成威胁。贤忠，若我告诉你，你哥哥根本不是大叶血脉的。太傅慎言。云昭早就怀疑齐王的身世，他此番去瓜州，恐怕就是要用自己手上的却骨令，去号令其他持令之人，重新扶持立业宗室。怎么可能？我哥哥他怎么可能？你此番去瓜州，名义上是去迎亲，实际上是要配合萧世子捉拿崔氏。记住，除了剿灭崔氏之外，绝对不能让却骨令落入萧无一的手上，绝对不能让云昭毁了齐王的未来。阿兄，衣服缝好了，你有时间了就试一下。友军，把这个带上。这香囊还是当年阿娘亲手为你缝的。听说瓜州怪病肆虐，里边有匕首莲，有驱毒之效。此物既是阿娘所做，想必能护你一路平安。哥哥真是傻子，都过了这么多年了，药效早就没了。哥哥就是哥哥，我所认识的哥哥，就是和我一起相依为命的李茂。什么？兄长放心，臣妹此行定不负兄长所托，捉拿崔氏归案，平安归来。你方才故意激将我，就是想让我替你杀了他吧？我早看那个畜生不爽了。你对你爹的所作所为不满，但你又不敢反抗，所以只能拿我和萧无一做法子。我爹为了血骨令，什么都能干得出来。我总要看看你们到底有什么决心和能力，敢跟我爹对着干吧？萧无一，你的人什么时候到？不想说没关系，只要有援兵就行。这洞外都是我阿父的人，援军未至，最好不要轻易行动。我会把外面的蜡烛都撤掉，这是我唯一能帮你们的了。等等，这是你阿子生前托我转交给你的。若明日此举不成，我必遭杀身之祸，请将此信交予我阿弟。你们若要行动，最好把底下的人都救出来。你的援兵什么时候到？青龙偃月会给信儿的，放心吧，一定会先保证郡主和袁小六的安全。
那先休息吧，养精蓄锐。一念心动，只只一眼，这瞬间，牵动命运之中的线，已相连。共赴岁月，为你的安宁处在你身边，以灵魂相见。你别多想，我是怕你伤势太重，别到时候死在这儿。你知我决定将生死与共，笃信我不退避的执着。你知我拼一生万古磊落，不言弃不闪躲，是真如错。我不是为了郡主给我的却骨令才对你好的，我和郡主一样，都希望你自由快乐的活着。佳玉，小无意，你确定你能把那些人都救出来吗？我能。说大话！你信我，我就能。好，我相信你。是诚如错。我此番冒险，自知凶多吉少，然崔家之恶，实由我起。若非当年我与你争一时一己，提醒父亲旷道狭窄，比起成年男子，或许女子更为灵活，且不会被官府发现。如今，也不会造下这么多杀孽。那么多女子被诓骗至灵风铺，为一粟米一吊钱没了命。幸而云昭郡主发现矿洞隐秘。我救他，替他引来萧世子，是为赎罪。阿弟，我知你想让我离开灵风铺，安稳余生，可错已铸成，便当赔命。你若继续助纣为虐，我亦泉下难眠。望我一死，燃你生之。只有你知道该如何解救那些女子。来人呐！到底是谁绑的老子？说话！这么多天来，一个人都没有。主君为何不杀了他？万一……齐王的迎亲队伍已经在瓜州外了，这一回是平陵县主亲自来了，来的正是时候。崔喜几日没有消息了？日日都有新消息传来，健康崔府一切如常。知道了。哎，对了，千万不要亏待他。诺。劫财还是劫色？给句痛快话，我都行。参见父亲。齐王已经派他的妹妹平宁县主来我灵风铺迎亲，从今往后，他就是你的阿子。崔令仪，父亲，他不是我。把头转过来。
行礼。谢家瑜给你阿紫扎的白绢花，对不对？你不是很想念你的阿紫吗？那就给我好好的待在这儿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准离开这里半步。老夫用了20余载，才破解了这雀骨令中的奥秘，发现了这座山下的铁矿。只可惜啊，刚挖到一半就出事了，地下水被污染，凡沾染者皆得怪病。昨夜萧无一斩杀了一个染怪病的疯子，如若郡主再不肯交出雀骨令，那么下一个染病的就是谢家瑜。若他染病，不知萧世子可愿给他一个痛快？拿着这个发簪，去当年约定的南渡码头。此簪在手，自然会有人联络你。你竟然将雀骨令藏在当年的南渡码头！来人，将山下的矿洞通通填埋，任何人不准离开矿洞一步。怒！将郡主带下去，看押去。崔俊，你言而无信，又不是头一回。你就不怕我告诉你的全是假的？大不了送你和你女儿一起上楼，带下去。别走了，走得我头都晕了。你说青龙偃月会不会被抓住了？你的那些援兵呢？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放心吧，在我入灵峰铺前，那些援兵就已经在路上了。我并不是被郡主的家书引来此处的。来此之前，北府郡中就有人得了和矿洞那些人一样的怪病，他们吃了朝廷下发的被污水浸泡过的军粮，而那些军粮就出自于瓜州。竟是有人得知了瓜州的消息，拖北府兵下水，就是想引我来此处，既能打击北府改制，又能置崔家于死地。我想这背后之人是太傅。我阿父。太傅与崔氏恐有灭门之仇。按时间来算，李茂此刻应该已对健康的崔府下手了。他从健康安排过来的人，应该不日就到。你怎么不早说？你们去那儿。诺。他们就关在前面的牢房。诺。他来干什么？疯狂。别怕。主君吩咐了，二位是贵客，黄泉路上不好走，若想干脆些，可用此药。看来这崔俊还真想置我于死地啊！师傅，师傅，啊，你这两人都到哪儿去了？别提了，我说了你都不信。这几天，我1日3餐吃香的喝辣的，除了那个送饭的哑巴，我一个人都见不到。不是，我们凭什么？你看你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青龙偃月呢？啊？不是他们引你过来的？不是啊，是崔少安。后山矿洞，
崔氏感念皇恩浩大，崔某愿当勤谨克己，谨遵圣意，与齐王殿下缔结良缘，为社稷尽忠，效命万分，不负天恩。臣妾崔氏令仪，愿侍奉殿下，与殿下同心同德，护持家国，不负此生。起来吧。慢着！逆子，今日是你阿紫迎亲之日，你想干什么？来人，将这个不孝子给我拖出去！罪臣崔少安，拜见平宁县主。你居然杀了！罪臣杀的并非我亲生儿子。逆子！崔少安，你方才说什么？罪臣的阿紫崔令仪，早已被我阿父亲手杀害，连夜毁尸灭迹。若县主不信，这里有我阿紫亲笔手书，还有我阿紫冒死留下的关于我崔氏一门20年来的种种罪证，请县主过目。这一张张血迹书算什么？崔俊，你不仅开私矿，还残害少女孩童，为你挖矿，令多少人枉死！你将朝廷和百姓置于何地？又何谈与齐王殿下护持家国，共担大义？来人呐！县主假借迎亲之名，却内藏禁军之刃，来我凌风铺，所为何意？崔俊，你是想造反吗？你们听着，杀李乐军者，赏1000户，金万两。哥哥，妹妹。哥哥，杀了他们，论功行赏。我看你们谁敢！今日我们就站在这里，你们可以动手，可以杀死我们所有人，但请看看这些面孔，他们和你们的骨肉之亲有何分别？今日你们举起屠刀，明日就会有人把同样的刀刃插在你们亲人的脖颈之上。把人给我带上来！韩母，谢家与萧无一，再向前一步，我就让云昭立刻死在你们面前。崔俊，你敢！萧无一，你这是北府军的战鼓声。萧无一，你是何时播的剧？从郡主将却骨令下落告诉你的那一刻。天龙偃月。这是北秦鹰王的图腾。没错，都是北秦人，鹰王的爪牙。崔俊，北秦鹰王就是你的私矿买家，你一直与北秦勾结，
你好大的胆子！崔俊，20多年前北秦攻打上京，正是你首告安陆2大世家之时。莫非从那时你就勾结了北秦？这才造成了上京城内血流飘出。什么血流飘出？我只知道安陆2家里通卖国，只知道文熙帝荒淫无道，弄得国破家亡。放肆！你竟敢污蔑先帝！莫忘了，你是文熙皇后的哥哥，也是却古令的持领人，都肩负着大业难度，辅佐文熙太子。文熙太子早死了。他没有死。文熙太子没有死。告诉我，文熙太子他是谁？藏在哪里？阿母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心追随着你的温热，回忆勾勒你的轮廓，天地在耳边寂寞。若逆着风，代价为何？执你执我，不负承诺，将信念的痕迹重合。这一程有多长？我只愿与你同往，哪怕生死之间走一趟，不